桑兰20年后再次站立，与老公甜蜜拥吻，希望生二胎，实现一儿一女。一提到中国体操，很多人都会想到李宁、李小鹏、程飞等名将，但是对于我而言，我第一个想到的名字却是桑兰。桑兰在20年前是中国体操的一位超新星，但是由于赴美比赛导致高危截瘫，彻底告别了体操赛场。虽然桑兰整个体操生涯并没有令人惊艳的成绩，但是桑兰的故事却感染了一代又一代国人。虽然桑兰在体操赛场宣扬体育精神，但是桑兰却用不屈的精神传达了另类的体育文明。在上个世纪，中国体操非常强悍，因此也受到美国的邀请举办了中国友好比赛。而在20年前，桑兰就作为中国体操年轻一代的代表选手，跟随中国体操队出战了中美友好比赛。但是在进行训练的时候，桑兰发生意外，造成胸部以下高位截瘫。由于当时的时代背景，再加上桑兰当时非常年轻，这件事很快便在中国引起了巨大反响。虽然桑兰彻底告别了体操赛场，但是桑兰的故事却成为很多弱势群体的精神支柱。在前段时间，桑兰在自己的社交平台上发布了一张自己站立的照片，这也很快引起了很多网友的热议。桑兰在20年后再次站立，也让很多网友送上了祝福。对于自己在20年后再次站立并且有了康复的可能，桑兰自己也非常兴奋。在与网友的互动中，桑兰表示若能康复，他最想做的事是骑自行车。但是不少人却想到不久前桑兰晒出和丈夫的甜蜜拥吻照片，而且桑兰在录制节目的时候还表达了自己想要二胎的想法。桑兰在参加节目中直言，多年来老公对她的无微不至、不离不弃的照顾她非常感恩，而且桑兰也明确表示希望生二胎，实现老公一儿一女的愿望。但是对桑兰的身体状况而言，生二胎太过冒险，如果真的能够康复的话，估计桑兰会选择生二胎，实现一儿一女的计划吧。不管怎么说，还是希望桑兰先尽快的康复起来吧。祝福